去餐馆咯。 好多！啊，好厉害啊！哇，小小会开易拉罐耶！哈哈哈哈哈！干杯！干杯！这是要干嘛呢？ 干杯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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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干杯
谢谢邓姐，邓姐霸气。来嘛，佩佩把这个供起来了，看。做造型。大小做完造型回来了，这个还可挺可爱的。打耳洞，以后第一次戴耳环。哇哦，开始了，过去了，过去了就，怎么这么快？耳朵，还没有录到，再见，你再往那边一点点。我们要去美元镇。哇，我今天看了个小妹妹，哇，妹妹们，嗨，拜拜。哎，大家好。我们要准备元镇了。对，我们要准备元镇了。看大桥。就一直拿着什么？我说说说一下，你们一会儿回去把那个腿都给我擦白一点，把那个腿都给我擦白一点。第二套衣服开始，刚刚发生了这样的一个情况，
大乔，不是吧？我的肉，是不是你扣紧了的原因啊？天哪，我预计我在拍我妈妈，不要强迫自己。看，又在补妆，又在补妆，曝光了。然后我马上准备上去，准备上场了，姐妹们。我等会儿要偷偷把它带上去。好，好的，机票给你们录下现场的第一视角。好呀，好呀。拜拜。我丑不丑？不丑，好看得很，是不是？美女打在公屏上。不仅打在美女上，都打在美女上。拜拜。然后我们在这个后台了，耶，在这里。然后那前面就是粉丝，我们就躲在这个后面。调试光线啊，调试光线。耶，姐妹们。哟，然后给你们说，美女，是刚刚对，然后现在来讲一件事情，就是刚刚马老师路过，他说这个就是叫我转过身来不要聊天，然后我就说，他说你叫梁乔对吧？记住你了，我叫开心。好了，这是快乐的事情，拜拜。嗨，大乔。好，快转过去吧，拜拜。马上就开始了。江西李慧，刘易翰。青春偶像年度人气总决赛的投票通道，在2020年6月27日。其实我觉得只是感觉这个舞台不一样，但是大家其实都在为着梦想去拼搏，而且我觉得大家在拼搏的样子就都很美，很可爱。241万，773票。再次宣布，获得本届总选第一位的成员，得票总数。353万3525票，恭喜！所有前辈在这儿。他们来自 SNH48 TS2。现在象征着荣耀的第一名宝座将会缓缓上升。哇！希望宗瑞也能够像这个宝座一样一路高飞。姐姐，人气总决选的全部排名，这是机遇与挑战并存的一年，也是 SNH48 Group 不破不立的一年。机遇到来，我们无惧未知，果然一步出一步的积淀与积累，从容发挥。哇哦！快看这个光，好好看，好好看！结束了，拜拜。结束啦。
哇哦，大乔今年的绶带。嗨耶，我们换好衣服啦，准备回去喽。现在已经是北京时间的聚焦11:51，看见了，走，聚焦。干嘛呢？这样子这个转很炫的。别这样转，我不这样转。耶，拜拜 ，Go Go Go。哈哈，这是。看到，啊，看到了，拜拜。没有，下次北京见。拜拜，老婆再见。汪坑。下班了，下班了。哎，没聚上焦，是在模糊的下班。模糊的下班。哎，我给你。这叫朦胧朦胧下班，好，重新来。哎，聚不上焦，哇哇，这样子还可以，有一点纪录片的感觉，大家。哇，看，哇，有一种纪录片的感觉。哈，我们已经坐上车了，准备要回去啦。对不起啊，不要。然后就是我们在直播间刚刚突然就是开车，然后就没灯了，结果我们有一个天使姐姐，然后给了我们补光灯，简直了，天使，让我们感谢姐姐。姐姐的补光灯没电了，于是大乔对聪明人，哇哦，聪明人，他用 iPad 的备忘录弄了个白板，打了个光，还挺亮的。嗨，我们到酒店了。大乔，看大乔蹲在这直播，我也在开着直播。你们现在在看视频的大家，有人现在正在看我的直播吗 ？Hello， 在直播的扣一。好，拜拜。到了，就是大乔这次的直播破了10000人记录，可以留念一下，快点留念。好，我要关直播。妈妈没聚焦上，等一下，聚焦。聚焦了，耶！晚安，晚安，耶嘿！一块吧，我们吃一块就好了。小家伙过生日，祝我们小家伙生日快乐！耶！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谢谢。刚刚去刷了朋友圈和微博，然后一回头，呵呵，大乔